你二草好久没采了，我看你都老了有些。采袖子哦。你最大的茶在哪头啊？你们这一片？最多是2个顶点上最多。啊，2个顶点。我们这边只有1-2百亩样子。这边有1-2百亩。哎呦，边顶顶可能有边面大概是500亩的样子。2个顶顶是吧？这里看不到啊？这里看到部分，看到都是。现在你喊你干加工厂啊，你又不干。一是要钱，二一个你搞出来就是销路。你像我们在屋头你干二个，你跑不到销路，整起都恼火。销路我不是给谈了，你干起来，我帮你找人销路。一干不是点吧点了嘛，多了嘛。目前呢，都是一天都是不多。我目前干一天大概就是干个40斤。你营业执照办你们了？没有了吧？都没办了嘛。你快点办营业执照，快点办那个生产许可证。嗯。我跟你讲，你办起嘛，办起你茶儿搞出来嘛，我就帮你找人销噻。你不搞那些不得行了。现在互联网上的平台，它必须要这些正规资质呀。那个是，我有个兄弟，他在浙江，他也是叫我把茶寄点过去，他一看没得，样都没得哈。是了嘛？他说这个上不到我个平台上。对呀。我认得好多做电商的，人家都是要找好东西。你不把你证件搞出来，我晓得你的茶儿好，技术也好，但是你没得那个证件不得行了，上不到就没得办法呀。上起不到，他都说的。现在所有东西都要正规化。这边山基本上都是我茶。你总共有好多亩哎？1-2百亩哈。我的不多，我的可能我的大概是在50亩左右。还有就是把人家的这并过来的那种。这都是人家的了嘛？你并过来的？这些全部都是人家的，我全部洗过的。建个加工厂那要遭好钱了大概？到时候看搞好大概。就在你那个房子边边的搞噻。就一般就说搞个过得去的哈。只能还过得去，起码都要10万以上。10万以上？你直接花个2-30万来搞噻？就是要2-30万要钱了嘛。你可以贷款的嘛。我贷几款的，我大年子搞个养殖场，搞个和他们搞个合作社，搞这样了嘛？合作社现在房子都得整个场地都是摊起的。我觉得有个人来投资点钱，你来出技术那搞了，我觉得搞得出的哦。那个可以了嘛？那个完全可以。你看我们这种的这个茶，那个金观音头先煤炭这边一个公司的茶叶公司，他们来看。他说你们这就是正宗的是出茶的地方。他说就是这个金观音居然搞出6厘的这种样子来了。这个一片它基本上达到6厘的水平了。在他们的印象当中，金观音根本不可能找到那张家一折。晓得吧？他就是因为土质的关系。我们这边有个娃儿哈，他当时在煤炭这边搞塔雕的时候，那年他就搞那些6厘来摘。他在摘茶之前，他把我们这些土拿来贵阳去化验过的。拿来贵阳去化验之后，人家都说的，他的意思化验适不适应种茶。当时人家专家都说的，他而且把这个土的样范都说得出来。专家他说你买些土，特别是村上翻土的时候，他说早上会在土上起一层雾，露水，雾气。他说这种地种茶是最好的品质种出来。确实，我们这地一到村上来翻地种包瓜，一把它炒转之后，早上土皮面都悬一层雾。你老板儿，你没他，你老板弄有钱，他为啷个又看不懂这个项目不来这里搞的？你怪呀！但是现目前哈，那个金观音本来品种做红茶，他是专业做红茶的品种。那么就说，我的认为他们煤炭这些做红茶，他们都是以前都是有拿福鼎拿6厘这来做。但是由于金观音这个它是专门做红茶的品种，它的和那些茶的特点不一样。它的苦涩味都比那些茶要重，晓得吧？而且它的苦涩味重了之后，它那些做的工序，它就按照它的福鼎和6厘的那种工序来做。然后做出来它的口感各方面完了不得行。特别是做绿茶了，这个金观音做绿茶，
他们那些做的绿茶就是哪种状况呢？干茶当然基本上这个金观音做成绿茶，干茶它都是黑的，但是下水你做得好，下水它会变绿，它基本它会绿，但是他们那些做了之后，下水都是5级beauty商家，他就是拿不住这个东西，他就是很多厂他都拿去做绿茶，拿去做一次他都不要拿，因为他是把着他的绿泥和壶顶的工学得入，他做出来就不得行。他里面的师傅也不晓得这个工艺啷个做。他不晓得啷个做的，因为他拿去做一次，他都觉得不行，他都不要了。但是我做的手工茶，做的绿茶，然后拿来煤炭，我这个表姐夫家他二姐就是至于他是属于哪个单位，我好不懂他们那个单位啊。他们就是每年不管全国各地到搞这个茶博会啊，搞茶展览这些，他们是必须到场。他好像就是评委那种东西，就是专门评你的茶。评茶师。评茶师到底怎么样？反正你这茶好与不好，他们说算。我把我做的绿茶，就是手工绿茶，拿去他看，因为我这几年我都没拿，就今年我拿去他看的。看了之后，他说能够把金观音做成绿茶做到这个份上，他说已经很不错了。因为当时他一看，一泡出来一看，不管是香味也好，个颜色也好，他就能够把金观音做到这个份上就已经很不错了。所以说，煤炭这厂他们拿金观音做绿茶，他们是根本做不出来，80%都不得行。做不好，反正做不好。他们下水的变黑，他下了水之后那个叶子，它都是乌漆漆的长的，它不带绿。有难看。它很难看的。做红茶这个是做红茶是很好的哈。做红茶是很好的，做红茶很好。加工房就直接干在你那个房子边边那就安逸了。我那个位置你干个厂嘛，把个位置长满你10年这的茶全部吃完，还不一定够。你那个场地大。我场地我拿卷尺量过的，好像都是700多个平方。700多平方？够了。是啊。正好又在路边呢。安逸得很。找个人来合作，跟你去把这个茶厂干起来，这上千万的成本的干出来的话。是哟，上千万是没问题的。这个呢，就是这个大哥家的房子啊。他说的600-700平米的一块地呢，就是他家房子的侧边这一块啊，可以建这个工厂的。这边位置的详细地址呢，是在遵义市梅潭县10年镇的黎明村。这个村庄呢，总的发展有2000多亩的这个茶叶种植项目，主要呢以金观音为主啊，才刚刚发展几年，现在呢可以说是茶叶非常好的时候。我比较纳闷的呢，就是这么大的面积的茶园呢，竟然没有加工厂啊。刚才我跟这个大哥讨论呢，也是讨论这个问题。当地的村民呢，就是靠卖茶青，但是他们这个地方卖茶青也非常麻烦，因为离煤潭有50多公里，而这个茶叶通过运输过去呢，很有可能在中途就坏了，特别是在夏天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金观音茶呢，它比较适合做红茶，做绿茶呢要稍微差一点。那煤潭那边呢，又主要是以做绿茶为主，而这个金观音制作绿茶的工艺呢，很多师傅也不知道哈，所以说呢，导致这个地方的茶青都不好卖。那么自然这个农民的收入就非常微薄哈，自己加工茶呢又卖不出去，这个茶青呢也不好卖，也卖不上一个好价格。刚刚我们聊天这个大哥呢，他也是这个村庄的，他自己呢有200亩的这个茶园啊，他也是他们村庄的这个致富带头人。他也想建一个加工厂，把老百姓的这个茶叶收过来加工，这样呢带动一下当地的老百姓。但是呢，可能苦于没有资金啊，包括这个担心销路这一块啊。如果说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大家可以到这个村庄来实地考察一下，这边的茶叶的品质真的是非常非常好。而这个大哥呢，他又掌握这个制作红茶、绿茶的技术，也就是说做出来卖几十块钱一斤的茶叶的话，跟别人的100-200的都有的一比啊。想到农村创业的朋友，可以到这个地方来实地的考察一下。